大家好，我是小安。手机明明才充电没多久，怎么又没电了？手机用的越久，充电时间越长。为什么手机耗电这么快？其实是你的充电方式错了。不正确的充电方式不仅容易消耗电量，损耗电池，长久以往会影响手机寿命。智能手机，相信很多朋友都是人手一部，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发现，我们手机刚买的时候，充一次电可以玩1至2天，但是现在我们充一次电最多玩半天。出现这种情况，排除是我们手机电池自然老化，更多的是我们平时充电方式和习惯不对造成的。这些错误，相信很多朋友都中过招。我们在使用手机的时候，经常会发现，手机在刚买来的那一段时间，无论我们怎么使用，手机电池都非常耐用，基本上3-4天才要充一次电。但是在使用不久之后，就会发现手机掉电非常快，而且电池还经常会发热发烫，电量非常不耐用。那么这是怎么回事呢？其实，这往往就是我们充电方式不对导致的。很多朋友都忽略了这一点。然而我们给手机充电其实也是有讲究的。错误的充电方式不仅会造成烧毁手机的可能，而且还会减短电池寿命，损害电池。那么今天就来跟大家讲一下我们手机充电的注意事项。第一种错误方法，一边充电一边玩手机。也有很多朋友在手机充电的过程中觉得太漫长了，于是都常常喜欢一边拿起手机刷视频，一边充电，或者一边玩游戏。其实这种方式呢，也是非常错误的，因为手机本身在充电的过程中就有大量电流通过，而且你一边充电一边玩游戏，这样就相等于一边补电一边放电，会给手机造成很大的负荷。一旦负荷超标，就会造成手机内部温度过高，内部零件也会加速运行，比如内部的 CPU 和显卡都会发热特别快。因此我们在玩手机的时候，常常会觉得背面非常烫，其实就是这个原因导致的。如果经常边玩手机边充电，还会造成手机内部零件短路，出现烧毁手机、烧毁电池的现象。所以我们千万不要这样充电，我们要玩手机都得等手机充电完成之后再使用。第二种错误的充电方式，一定要充电满100%才能拔掉充电器吗？很多人给手机充电的时候，都会等到手机屏幕显示100%才拔掉充电器，觉得这样才算电量充满了。确实，你充到100%再移除充电器是完全没有任何问题的。但是对于现在的智能手机来说，一旦电量处于饱和状态，它就无法进行充电补给了。因为现在的手机一般都是锂电池的，锂电池的使用寿命一般是在300至500次之间。你这样长期连接充电器不拔除的话，不仅会给手机造成发热量大，而且还有加速电池退化。所以我们不能墨守成规，非要等待100%再移除充电器，而是我们在需要用手机时就移除充电器，不使用时再连接充电器充电。很多人会问，这样充电不是减少了电池寿命次数吗？其实不是这样的，我们的电池寿命次数不是指充电次数，而是从0%至100这样的一个充电周期。电池从0%至100算一个周期，算一次。而且经常给手机充电，还可以发挥出电池的最佳性能哦。第三种错误的充电方式，不要等到电池电量耗尽然后再充电，这样很容易损坏它的使用寿命。很多人会将手机的电量用完之后再充，但是这样是非常损耗手机电量的。比如一个人饿到极致的时候，
它就会一下子吃很多东西，这样会撑坏胃部。所以手机充电也是一样的道理，突然充电可能会让手机产生的压力过大，这样也会损它的使用寿命。第4种错误充电的方法，不要让手机充一夜的电。虽然现在的智能手机使用的都是锂离子电池，当电量在充满后就会自动断电，不会继续过量充电。但是之前也说了，给手机充满电并非最好的做法，所以没必要给手机充一夜的电。需要注意的是，使用的手机充电器一定要是正规充电器，最好是原装充电器。一些山寨或型号不匹配的充电器，最好不要用来夜间给手机充电，防止充电器质量差，导致充电器烧毁，伤害手机。即使你想给手机充满电，也要注意一点，一旦手机电池电量达到 100%， 你就应该马上停止充电。充满电后不拔电源，会让电池一直保持满电状态，虽不会爆炸，但是会加快电池损耗。第5种错误的充电方式，先插数据线再插插座。很多人充电都喜欢先把数据线插到手机上，再把插头插入插座，其实这是一个错误的操作。因为插头插入插座通电的瞬间，可能会产生较大的电涌，电涌也叫突波，是超出正常工作电压的瞬间过电压，发生在仅几百万分之1秒时间内的瞬态剧烈的脉冲，长期这样充电，电涌可能会损坏手机。因此，正确的充电方法应该是先把插头插好，再把数据线连到手机上。第6种错误的充电方式，不要随便使用充电器充电。随着科技的进步，家里的各种电子商品越来越多，比如音响、耳机以及各种小家电之类的。很多电子产品它都带有充电器，而不少充电线的接头都是一样的，所以很多朋友在给手机充电的时候，往往就是随手拿上一个充电器，认为只要能充进去电就可以了。但事实上，这样也会对我们的电池造成伤害。虽然它的充电口适配，但它里面的电流很可能跟我们的手机不适配。经常使用这样的充电器给我们的手机充电，就会对电池造成损伤，从而降低它的使用寿命。所以在给手机充电的时候，一定要使用原装的充电器，不仅有助于保护电池，还更加的安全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的精彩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日常生活中，我们手机充电时需要注意的几个地方，只有正确的充电方式才能有效延长手机使用寿命。大家都了解清楚了吗？大家觉得有用的话，可以把这些方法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这样就能让更多人知道，帮助更多人。谢谢大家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们明天视频再见。